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嘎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来关路走快山巨木群步道，打算走到快山巨木群，大约是2.8公里。早上开车进入大鹿林道以后，就开始起雾了，然后越开雾越来越浓，然后我就在想说天气怎么变化这么快？是不是要回去了？然后中间查了 Windy 2次，查到的资料都是好天气，没有雾啊，所以我就想说，好，这次就相信 Windy， 所以就一直开，车子在经过大鹿林道17K 以后，哇，就云雾就散了，太阳就露出来了。然后快到雪豹国家公园的时候，在路边往下一看，哇，那云海啊，真是漂亮。现在气温大约是10度左右啊。今天的云海很漂亮哦。这条步道很好走，但是因为路面有树叶，加上湿滑，还是要小心走啊。今天森林里很安静，什么声音都没有，鸟叫声也没有。过了 0.8K， 这路径变宽了，那更好走。2K， 走了53分钟，来到这个指标，到快山巨木群还有360公尺，快到了。1、2、3、4号巨木是取右，然后5号巨木是左边，所以今天要走一个 O 字形，1、2、3、4、5，然后再绕回来，然后再原路折返。1号巨木树龄约2000年，树高47.1公尺，树围16.3公尺。树胸径5.19公尺。1号巨木距离2号巨木是180公尺，要往下走。2号巨木树龄也是大约2000年，树高34公尺。树围17.2公尺，树胸径5.48公尺。刚才从2号巨木上来，1号巨木刚好没人，趁机会去补拍了照片。现在往3、4号巨木。
现在在这个转弯处要去3、4、5，3、4、5都在上面，所以要走阶梯上去。3号巨木，树龄未鉴定，树高26公尺，树围5.5公尺，树胸径1.75公尺。4号巨木，树龄未鉴定，树高33公尺，树围9.2公尺，树胸径2.93公尺。这里里程碑是 2.8K，2.8K 是在这里啊。它的计算距离是从这个岔路口直接上5号巨木。那我是走1号巨木、2号巨木、3号巨木、4号巨木到这里。到这里的话，我的 GPS 计算是 3.3K。5号巨木，树龄未鉴定，树高30公尺，树围8.2公尺，树胸径2.61公尺。现在总共花了1个小时40分钟，我已经绕完一圈了。看完1到5号巨木了，我走这一段还有点喘啊，反而是前面根本很好走，都不会喘。好，现在要原路折返回步道口了，回到步道入口了。今天花了2个小时27分，走了6.3公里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，感谢您的收看。喜欢的话，欢迎按赞、分享和订阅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